大家好，我是周怡，我用这个水机呢，到现在已经是七年了。啊，我是 Mr. Gan， 我用了大概五年多。我是 Miss Li， 我用了大概有四年多了。我是 Mr. Chow， 我用了快出好水，大概有六年的时间。大家好，我是 Miss Liang， 快出好水的水机，已经用了两年了。大家好，我是 Mr. Chai， 我用了这个饮水机才用了一年。不插电的饮水机，所以相对起来也比较环保。它也是天然的，可以煮水，然后 pH 值大概是八到九。它的底部是有一块玉的，就是会把水分分得很细啊，然后让那个水很清甜。快出好水，它是最接近于大自然的一个水质。这个水是非常纯净的水，口感、气味都很适合我们全家。因为我本身是会比较喜欢吃煎炸油腻的食物，所以当我每次用完这个太初饮水机的时候，不会叫我一发热气。因为以前我用那个我的皮肤呢，我喝了两年多，我觉得我的膝盖会痛，然后我用了我喝了四年多，我觉得我的膝盖会痛了。对我的新陈代谢或者是我的精神方面、睡眠方面都有一定的帮助。我的孩子喝了这个水呢，都比较少发热气。你用了快出好水过后，婴儿也喜欢喝水，然后也皮肤也变得越来越好了。